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2月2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89篇第1节到第4节，19节到26节。撒母耳记下卷第6章第1节到11节。以弗所书第1章第1节到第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宝座。有宝座就有坐伫宝座顶悬的人。伫对方的时代会建筑的设计，宝座通常伫较悬的位置。要来条件皇帝的人，必须要伫较低的所在来跪落来拜皇帝甲国王。就安尼透过这个皇宫的建筑的形式，就互人会通真清楚明白对帝皇的尊敬，以及应该尊敬的态度。通常地位悬的人，也是讲较有权柄的人，是人所尊重的。但是咱看见伫撒母耳记下卷第6章会记载一段相当精彩的过程。就是非利士人归行上帝的约柜，约柜去互非利士人来甲伊抢走的记载是伫撒母耳记上卷第4章12节到17节。今仔日的经文，撒母耳记下卷第6章第1节到11节的经文安尼讲着。大卫佮组织以色列人中间特选的3万人，大卫带这个人出发去犹大的巴拉，要对遐将上帝的约柜接来。这个约柜是放坐伫2个天使基路伯中间的上主，万军的统帅的名称呼的。因将上帝的约柜下伫新车顶悬，对山顶阿比拿达的厝载出来。阿比拿达2个囝乌撒甲阿西约看到这台新车。因将车甲上帝约柜伫山顶阿比拉达的厝载出来。阿希约行伫约柜的头前，大卫甲以色列全家伫上主的面前用双手架查来做的逐款的乐器、甲琴、瑟、玲珑仔鼓、大鼓、钹来奏乐庆祝。这是一个真大的阵势，也迎接约柜的队伍，将约柜的地位举到伫上悬。但是路途中却发生意外，圣经记载讲，因到拿空的五谷场，牛着达乌撒伸手扶上帝的约柜。主对乌撒发大受气，因为伊会失策，上主甲伊拍，伊就死伫上帝的约柜边。大卫因为上主拍乌撒，真无欢喜，就将迄个所在号名叫做比利士乌撒。直到今仔日，这件意外互大卫受到真大的惊吓，因为安尼伊就改变伊的心意，伊要搁再计划将约柜来刷到伫伊的皇宫，因为伫乌撒互上帝来抬示了后，大卫的心就真惊吓。圣经又搁继续记载安尼讲，迄日大卫惊上主，
就讲我若通将上主的约柜运来伫我的所在，对安尼代笔毋肯互上帝约柜刷入去伫代笔城，到家己的所在，就甲伊刷去加特人俄别以东的厝。上主的约柜停伫加特人俄别以东的厝3个日久，上主赐福俄别以东以及伊的全家。什么人甲对坐伫宝座的人皇帝叫伊来，佮叫伊走，应该袂啦。但是代笔却安尼做。非利士人伫归行约柜了后，代笔准备着声势真大的队伍来迎接上帝的约柜。但是拄着约瑟互上帝杀死了后，代笔为着家己的利益甲安全，竟然拒绝着上帝的约柜。代笔将约柜对北条路运去到伫加特人俄别以东的家。后来上帝就伫约柜停的3个日中大来赐福俄别以东全家。咱来想约柜啦吼，那照伫圣经的记载，列王记上卷第8章第8节，以及出埃及记25章21节的记载，约柜内底所藏的是上帝赏赐予以色列人的2块石板10条街。另外，出埃及记16章33节，咱看见摩西吩咐亚伦的话安尼讲：摩西甲亚伦讲，你摕一个甕仔，底2公升甜甜的玛纳，放伫上主的面前，留互咱的后代。经文中讲到上主的面前所指的是约柜，但是经文无有讲伫约柜的内面。参考民数记17章第4节，就安尼概念来看，代笔所拒绝的是上帝，是上帝的宝座。亲像今日的经文差不多所记载，伊拒绝，所以就失去上帝的赐福。耶稣基督降世，成做救赎，这是自古以来上帝就差派先知所预言的。伊要赏赐救恩给世间人，愿意接受耶稣基督的人就要得到救恩。因为上帝的囝比众天使更加尊贵，因为天顶的宝座是赏赐予谦卑顺服的耶稣基督。希伯来书安尼讲着，上帝通过伊的囝对咱讲话，上帝伫古早就有通过伊的众先知真济遍，用真济方式对咱的祖先讲话。毋过伫将末的日子，通过伊的囝对咱讲话，上帝有指定伊做万物的继承人，佮有通过伊创造宇宙。伊反射上帝的荣耀，是上帝本质的真相。伊用伊的权能的话扶持万物，使如人会做了后，坐伫伊至高上帝的正面。上帝有赏赐囝比众天使较尊贵的名，互伊成做比天使更较伟大。上帝的独生囝耶稣基督完全反映着上帝的本体。耶稣基督就是上帝宝座顶悬的王，伊是万王的王，是万主的主。伊要爱邀请伊进入伫咱生命中间的宝座，互伊来做咱生命中间的王，
互咱会通甲无别移动共款来蒙福。诗篇89篇第1节到第4节，为着面临灾害的国家祈祷。我要永远唱歌称赞上主的慈爱，要世世代代宣扬你的信息。我要讲你的慈爱永远徛在，你的信息亲像天袂摇动。你有讲我甲我竞选的人立约，对我的仆人大笔宣誓，我要建立你的后代到永远，坚固你的宝座到万代。19节到26节，标题是上帝对大笔的应允。你早就伫异象中间对你忠实的子民讲，我有用花冠伫勇士的头壳。我对子民中来竞选你，高升伊。我找到我的仆人大笔，用圣油抹伊。我的手要支持伊，我的手骨要使伊开力。对着无法度用计治赢过伊，凶恶的人无法度困迫伊。我要伫伊的面前拍碎伊的对敌，拍败遐个怨恨伊的人。我的信息甲我的慈爱，要甲伊同在，因为我的名，伊会得到胜利。我要互伊的手伸到伫地中海，伊的正手伸到伫幼发拉底河。伊要对我讲，你是我的爸，我的上帝是拯救我的石盘。感谢上帝赏赐救恩，透过耶稣基督赏赐的恩典，互阮会通赢指耶稣基督进入伫阮的生命，坐伫宝座顶来解救阮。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